一向被称为平胸天后的郑秀文，对于泳装照可是看得相当紧，绝不示人。不过最近为某电影拍摄主题曲《原始武器》的 MV 时，却大胆挑战类似泳装的透视装。虽然是平胸天后，但郑秀文的美腿却是相当吸睛，性感非常。挑战如此性感的打扮，郑秀文完全是为了给好友撑台，不过却惨遭调侃几乎全裸。都为了这只歌去想一个自己未穿过的衣服。原始会很多时就会立刻想到一件事，就是身体。我觉得有什么衣服好得过一件这么黏贴的衣服去展现个身体那个原始的舞？是几乎全裸。有毛的。有毛的全裸。东星娱乐整理报道。